金门县的金陵乡公所印了贺卡的年历发送给乡亲，但疑似因为外包厂商贪图便利，直接就引用了大陆版的年历来制作，被眼尖的网友发现，乡长已经赶紧停止发送，并且要求厂商全额退费。这份年历我们来看一下这样的画面，看起来是没有什么问题的，不过翻过来仔细看，中华民国的国庆日明明就是10月10号，但年历却印在10月1号，直接变成了中共国庆。我们等后面有印了跟这个大陆的那个一些那个年历哦，出了差错啊，所以在这边向网友感谢你的提醒，我们会改进，请厂商那个赔损我们这次的印的那个一些费用。好，您刚听到是乡长说呢，他们会改进，也会请厂商要赔钱。我们就来看这份年历，他们其实呢写错地方，就是在国庆日，明明是10月10号，但年历却写在10月1号，就变成是中共的国庆，甚至包括还7月1号都还标上香港的回归纪念日。眼尖的网友看到就说，这实在太扯了吧。金门县的金陵乡长就说，当初审查厂商的资料，因为都没有印上农历跟节日，才没有发现这样的错误。而年历总共印了470份，每份的成本10几块钱，会立刻停止发送，并且会向厂商求偿。